9技能善恶雷鸟人打输冲刺全红，成长还行，资质也还可以。第1本拍高级夜战，掉了烈火，认证了一下雷击，出了慧根。第2本拍高级神佑，掉了再生。第3本拍高级强力，掉了小偷袭。第4本拍高级必杀，掉了高级强力。第5本拍高级偷袭，掉了小吸血。第6本拍高级强力，掉了高级夜战。第7本拍高级吸血，掉了高级神佑。第8本回补高级神佑，又掉了高级强力。第9本回补高级强力，掉了弱点土。第10本拍高级夜战，掉了飞行。第11本拍高级毒，掉了慧根。第12本拍高级招架，掉了高级必杀。第13本回补高级必杀，全红了，打输成功。